走啊？都到11点了。他不知道，我都没他电话。终于要拿上了，你等我给我发个位置。那怎么着？那
膝盖啥也不让你买啊，让你尝。对，先品尝后购买啊，是吗？妹妹，很好吃的哦。来，还要吃的，这边这个呢？烤鸭是吗？尝一尝，免费品尝的，喜欢再买，好吃再带啊。对，有辣有不辣啊，来，旁边的朋友啊，来，有喜欢的，来，试一下。来，这边的朋友贼好吃，真的，给个面子试一下，万一你喜欢呢，是不是？那个呢？来，还没尝一尝的，还要吃鸭子的啊！先品尝后购买了啊！来，有喜欢的朋友啊，招个手啊！20码一套。